如果你养猫的认知不够，可能就会踩医疗的天坑。给大家讲几个真实的案例。上午直播时，有位粉丝家长连麦说，10几天前他捡到一只小猫，一开始活蹦乱跳，能吃能喝，后来给小猫喂了不新鲜的能吃剩的火腿肠和鱼，小猫瞬间呕吐，不吃东西了。他慌了，赶紧送宠物医院检查，大概花了1000多元。医生确诊猫瘟加冠状，要求立即住院，让他准备7、8千元的住院费，还说治愈率不到20%。这位家长扛不住经济压力，就放弃了住院，只是抱着试试的心态给他喂了一点药，结果2天后，小猫竟然神奇般的恢复了食欲，吃得香，玩得欢，连麦时看得出来生龙活虎，一点不像生病的样子。他特别庆幸没有听白大褂的话，谁能说清楚这猫到底得没得猫瘟呢？又怎么突然好了呢？第二个案例也是昨晚直播间的一位粉丝，他家的猫得了猫癣，大概2、3处吧，在肚皮上，不多，足足治疗了半个月都没治好。我问他到底怎么治疗的，他说去医院，医生给他开了营养品和猫癣药膏，花了280元。我听完后直接无语，本来就10几20元可以解决的猫癣，怎么就花了280元还没有解决好呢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还有一个案例，大概2、3个月前的一个粉丝来到直播间，他特别懊恼，他说家里的猫拉稀，由于是新手还不怎么懂养猫，于是就慌了神，赶紧送医院。医生做了2项检查，确诊是无病毒性的肠胃炎，开了2盒益生菌，总费用800多元，而同款益生菌在我橱窗就10几元一盒。说白了，这种情况只要在家喂点益生菌，就大概率能解决。他知道真相后也是特别后悔和懊恼。好了，类似以上3个猫咪医疗踩坑的案例，大家遇到过吗？在我看来，你也别怪白大褂啊，说到底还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人家没逼你买单，说难听点，还是你自己主动送上门的呢，不宰你宰谁？我可以明确告诉你，宠物行业这种不良的医患关系一直都会存在，我们改变不了一点。有的白大褂要么水平差，要么心思坏，本质和人看病遇到的糟心事是一个道理。最后想告诉大家，以后养猫想少踩坑，不踩坑，少花冤枉钱，唯一的办法就是多学习猫咪的相关知识和常识，掌握正确科学的养猫方法，基础的猫咪健康行为问题自己会分析和判断，一些小毛小病在家就能处理。如果没有好的学习路径，就多关注喵哥的作品和直播，记住了啊。